中医对于慢性咳嗽的治疗的话，临床效果还是非常明显的。我刚才也说了，慢性咳嗽的这个就是病因的话，有时候也不太好找啊。有些孩子就是咳嗽的时间比较长，尤其在底下的基层的话，你可能没有太多的一个检查的一个手段啊，你要查过敏原啊，或者你要做肺功能呀，或者做其他的做的一些鼻镜啊什么的，可能没有那个条件啊。但是咱们中医啊，中医是针对症状的啊，你有咳嗽的症状，然后根据你咳嗽的一个临床表现啊，比如咳嗽你有没有痰，痰是黄的还是白的啊，或者是你晚上咳还是白天咳，还有舌苔呀、脉象呀啊，来综合的判断，我选用适合的一个中药或者中成药，我们进行的一个治疗。所以中医它是一个个体化的一个治疗，针对不同的一个就是临床表现，我们采用不同的治疗方法。所以的话，疗效也是非常好的，而且没有那么多过多的一个检查。